好，看到今天呢，其实是平日啊，然后呢，今天康康得出去办个事，所以请了个假。那为什么呢？相信大家应该要知道。那没错，就是我的 WR， 然后因为超速60呢被扣牌了，所以今天呢，影片呢就是要跟大家聊一下，就是有关这个脚万一超速了，被扣牌了。要怎么办的流程，那当然也是顺便讲一下我为什么会被扣牌。那现在首要之急呢，是我要去把我的牌给拆下来。扣牌呢，你基本上啊，你要自己收到红单以后，你必须要把牌拆下来，然后去监理站缴，你才能缴罚金，不然不行。好啦，那我先去把我牌拆下来吧。好 ，OK 哦，边拆边跟大家聊天哈、哦。就是呢，首先回答一个大家最好奇的问题，那就是看到你是在哪里被拍的？你该不会是区间测速被拍吧？结果答案是 No， 没错。其实呢，当初我们当决定我要去北宜的时候，而且甚至我们还没到北宜的时候呢，就已经决定了我会被扣牌这件事情。那我被扣牌地点呢，就是在黄河快速道路下来要往大桥秀仪的路上的黄河。唉，到现在其实我都还是很难接受，但是只能说你惹度丢啊。而且呢，我觉得做错事被骂就要站好，所以我其实呢，这个影片并没有靠北说啊，什么什么台湾限速问题什么之类的，没有，就是我觉得的确，我的确是超速了，我在不应该超速的地方超速了。那其实没有地方可以超速啊，但其实通常呢，我觉得骑重车难免会超速，我就是通常都会在我有把握的地方才敢稍微骑快一点。所以当我知道我收到罚单的时候，我真的其实非常不能接受，就是我觉得 What the fuck， 为什么我已经，而且我这个人已经很小心了，我骑车骑五六七八年，从来没有被扣过牌。我觉得超速可能偶尔难免，甚至超速我也很少，但是居然我靠，直接一来就是直接扣牌了。唉，故事是这样，那天我准备出发去大桥，然后呢，我其实个人是稍微有一点赶啦，然后我就稍微骑得快了一点，那这部分是我错了一个点哦。第二点是因为那边其实我真的不熟，然后再来就是因为那边我们一早出发嘛，然后我在赶时间的情况下不小心就骑快了一点。那最后呢，好不好？给大家看一下罚单，就是时速是115哦。哎，但是我觉得说再多都是借口啦。那就是跟大家讲一下事发经过，就原来我被拍是在很早以前，就是在还没上北宜我就被拍了。所以说来讽刺啊，好不好？一切都是可能早就是天注定的。看到罚单了，没错，我超速是115，然后呢，当时那边的限速是50，就是超过65，那就得到扣牌。那目前呢，我们就是要先把牌拆下来，然后去监理站。OK， 那底下的细节我们等下待会再跟他讲。我先把螺丝给锁回去哦。唉，我的宝贝，我的宝贝啊！我们3个月后见啦。才刚把它弄好，然后就不能骑它，其实真的有点小感伤了，好不好？好，把牌拆下来了。那等一下会下雨吧？但是我觉得我们先吃个饭，然后再去监理站一趟哦，好不好？没什么胃口，所以去吃了买来吃的。那等下吃完准备出发去监理站，那就先让我们吃个饭吧。好 ，OK， 我们来到监理站了，然后现在
跟大家讲一下，假如你超速60公里，你没办法就直接在超商缴款或是邮局缴款的话怎么办？你只要来到监理站准备你的牌跟红单，然后去监理站你就可以做缴纳了。只说你只缴8000块是没办法缴的哦，所以你一定要带着你的牌一起来，好不好？就是你假如没有带牌，他不会让你缴这8000块，所以你一定要带牌来，好不好 ？OK， 那就让我们进去看一下是怎么回事吧。是我。啊好，行。啊对，所以牌要直接给你吗？还是？啊？我没有一片而已，那黄牌。久，所以叫我等，我不知道等什么，会是想要把牌还我吗？应该是不可能啊。好，那个现在呢，缴完牌，缴完钱了，然后我们要去道安讲席那边，然后可能要预约上课时间吧。对，就是没错，你缴的是这个危险驾驶哦，超过60公里来讲，不只会扣牌以外呢，你还需要上课，花你的时间上课，然后你看，像我还要请假来缴这个牌，缴这费用，啊，当然也可以不用请假，但是就是，你看就是非常麻烦哦，所以好不好？哎。好，最后呢，跟大家讲一下哦，就是你看超速，然后过多被扣牌，就是这么麻烦一件事情。所以好不好？以刚刚为戒，但是唉，不得不说，我觉得这一次我真的是傻眼猫咪啊！就是我从来没有很少接到超速罚单，然后也很少甚至夸张到被扣牌，所以这一次我真的觉得非常的出乎意料，而且非常的 shock。 那当然啦，就是一样前面讲的，就是我觉得做错被骂就要站好，所以没有任何讨拍，但是就是觉得最后还是觉得，尤其前面拆下车子牌的那一刹那，我真的觉得其实还蛮感伤的，就是觉得啊，3个月不能骑车。然后那跟大家讲一下，其实就是缴牌这件事情，通常会有一个半月缓冲。就是假设像我5月多收到罚单，可能它最后期限是6月底。但为什么我看到他急着缴呢？其实是因为就是早缴，早收早拿回来，晚缴晚拿回来。那我觉得就我现在来讲，我就先赶快缴一缴吧。那希望让牌早点回来，好不好？所以，假如你对于这个超速啊、罚单什么，还有什么疑问的话，在下面留言哦，让我们来讨论一下。那基本上这一次就是这样，只要带好你的证件，然后以及行照、驾照，还有你的罚单，还有记得还有牌。所以你看又要上课啊，浪费好多自己的时间。我只能说，老司机有翻船的一天嘛，但人在江湖飘，哪有不挨刀嘛？这一次就这样吧，认了。哎，好啊，那基本上这影片呢，就是主要来记录一下我这惨痛的3个月的开始，好不好？那 ，Yeah， 那就废片一个，然后感谢各位收看，
希望有帮助到各位，也希望大家永远不要用到我这个影片，好不好？那就让我们下一拜下次再见咯，拜拜。OK， 最后补充一下，跟大家讲一下，我现在是5月25，然后呢我要到8月24才可以拿回我的牌，没错，好不好？所以唉，未来当然啦，没有牌能不能干什么呢？还是可以改车啊，所以呢还是会有这个 WR 改装计划，但是实际上实施的日期在哪时候我不知道，但就这样啊，反正我还有 MS 叉跟静好嘛，往好处想是这样。好啦，那我们8月24号见咯。最后跟大家讲哦，就是大家小心骑车，小心骑车，不要像康一样一失足成千古恨，好不好？